大家好，欢迎回到 CC 投资。这周开始，我们的周报会有一些小调整，不仅会把一周加拿大的财经新闻捋一遍，也会着重一个主题来讨论当下大家比较关注的话题，这样会让每期的节目有一个重心，不至于信息太分散了。新闻的顺序还是会从总体的经济情况切入，涉及到房地产和投资领域，但是不会再细分板块，因为很多内容都是相互穿插的。今天我们的主题是降息能够拯救房地产吗？今天在央行行长宣布降息的时刻，无数房奴欣喜不已，更激动的恐怕是特鲁多政府，一直被反对党指责高昂的生活成本、飙升的房价、极度紧缺的医疗资源、不断上升的社会问题，让特鲁多领导的自由党逐渐失去了人民的信任。很多民意调查也显示了，如此下去，保守党将在明年的大选中势在必得。创新部长 Sean Ping 告诉路透社的记者，今天所有的家庭都很高兴，这是一个大新闻，这确实是家庭梦寐以求的新鲜空气。我想说，这至于吗？也就25个基点呀。事实上，降息的消息更多的是心理上的安慰，给苦苦挣扎的人们一些希望。不正如过去两年多，央行不断的加息，又时不时的按暂停键一样的效果吗？对于财政部长来说，这同样是令人，而不是令他欣喜的好消息。自由党在过去10年执政期间，不断膨胀的预算赤字，有一半的责任都是财政部的放纵。 Nanos 的民意调查公司创始人 Nick Nanos 表示，降息可能会对特鲁多有所帮助，而保守党在一份声明中也同样表示，政府不能因为这次小幅的降息而宣布胜利，因为数百万加拿大人仍在因其政策而受苦。小幅降息不行，那大幅降息有没有可能呢？为了连任，我们也不能排除现任联邦政府会不会给央行施压。虽然麦克雷姆行长一再声明央行是独立的机构，但是你们有几个人相信央行的决策没有受到其他部门的影响呢？由于利率决策和国内经济的影响，自三月底以来，加元一直是十国集团中表现第二差的货币，仅次于日元。不得不说，外汇市场对于降息的预测是所有机构中最准确的。在今天利率公布前一天，外汇交易员就已经压住此次降息的概率为 80%。 现在留给大家的问题是，下一个月的议息会议上，央行是否会再次降息，还是会拖到9月份再次降息？个人认为，央行此次降息很大程度上是给房地产市场在打强心针。当然，央行也会害怕加元对美元的汇率跌得太难看，应该会延缓到9月份再次降息。届时，美联储也有可能因为经济环境的冷却和大选日的到来而同步降息，这样加拿大央行可以减缓加币贬值的速度。我们也可以关注明天中午央行的现场问答环节，如果有进一步的信息变化，我们也会在公告里及时为大家更新。配合辅佐房地产的还有移民部门。本周一6月3日，移民部长米勒宣布了护理人员试点计划永久化的公告，项目为家庭护理人员提供了抵达加拿大以后的永久居留权。他们还将允许为正在从伤病中恢复的人提供临时或者兼职护理的组织工作。这一新途径意味着护理人员可以更轻松地找到可靠的雇主提供的合适工作，并在抵达加拿大后立即获得明确和直接的永久居留身份。以上是移民局网站上的原话，懂的人都懂，增加永久居民就意味着有更多的家庭可以有资格进入到房地产市场，减少留学生可以控制居住人口，但是放开永久居民的窗口，则是在人口总数不变的情况下，提高有意愿买房的人数。从2024年到2026年，这项计划会惠及15000个护理人员及其背后的家庭。根据 Urban Nation 的调查发现，自从2022年房地产市场高峰以来，多伦多哈密尔地区的60个项目中的超过21000套住房被无限期的搁置，财务压力迫使建筑商推迟或者取消计划中的开发项目，甚至进入破产程序。这使房屋供应量没有办法跟上人口的增长速度。我的观察是，加拿大的人口和房屋的关系好像是进入到一个恶性循环中。
一方面，我们需要更多的住房，提高房屋的供给是抑制房价上升的至关重要的因素。另一方面，经济的萎靡，或者专业一点说叫做滞胀，又让很多很多家庭觉得房屋是如此的难以负担。在这种矛盾中，房屋的价格涨跌绝对不可能是简单的单边看涨或者看跌的情况，每个地区也非常具有各自的独特性。大家不管是买房还是卖房，都要根据自己所在的地区的具体情况来做判断，绝对不要一概而论。我们就拿大温地区来给大家做一个例子。大温哥华房地产委员会表示，由于更多的新房进入到市场，五月份房屋交易数量比去年同期下降了 19.9%， 当月总销量为2733套，低于2023年5月的3411套，比5月份的十年季节性平均值低了 19.6%。根据 MLS 住房市场报告显示，销售和活跃房源比率为 20.8%。 按房产类型划分，独立式住宅的比例为 16.8%， 联排式的住宅比例为 25.1%， 公寓房产的比例为 22.5%。 历史数据分析表明，该比率持续跌破 12% 时，房价就会面临下行压力，而当该比率几个月内超过 20% 时，房价往往会面临上行压力。我们有一期的节目中专门讲了如何解读房地产数据，希望了解更多的朋友可以去频道里找出来看看。根据以上数据，我们可以明显的感觉到，虽然大温哥华地区的挂牌数量激增，可是挂售比显示出联排屋是非常抢手的，价格有明显上行的风险。从价格指数 HPI 来看，目前的基准平均价格为121.2万加元，这比2023年5月增长了 2.3%， 比上个月4月增长了 0.5%。而独立屋市场的表现更为怪异，明明是挂售比是 16.8%， 有价格下行的压力，但实际反映出的情况是，独立屋价格比2023年5月增长了 5.9%， 比4月增长了 1.3%， 这简直是暴涨的节奏。究其原因，还是因为独立屋的土地价值让市场预期未来有上涨的空间，所以卖家对价格也是死咬着不放。如果我们从单一的数据来看的话，根本没有办法来判断未来市场的走向。但是当我们把很多市场因素像拼图一样一块块的放在一起的时候，答案似乎就日渐清晰了。截止今天下午，大多数银行已经将借贷利率从 7.2% 下调至了 6.95%， 自6月6日起生效，与央行的降息幅度保持一致。从历史上看，央行的基础利率和商业银行的借贷利率通常相差 1.5% 到 2% 之间。多伦多地区房地产委员会的报告称，5月份房屋销售同比下降了 21.7%， 上个月房屋平均售价同比下降了 2.5%， 至1165691加元，较2023年5月下降了 17.3%。 相比温哥华市场，多伦多地区呈现出了量价齐跌的情况。爱德华琼斯加拿大公司的一份调查发现，加拿大人对经济的看法以及现在是否是投资的好时机存在着分歧。 43% 的受访者认为现在是好时机，但 40% 的受访者认为不是，而其余的人则不确定。随着央行开启降息通道，商业方面的信心开始反弹。加拿大独立企业联合会的月度晴雨表在12个月指数中得分 56.4 分，比4月份上涨了近9点，是过去一年中最高的月份。大家对这样的调整有什么意见和建议，留言区告诉我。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周三老时间见，拜拜。